同样是吃素，为何和尚大多发胖，道士却大多轻瘦呢？原因只有三个字。我们知道，在我们的一些传统的习俗里，在有些年节时候，会到寺庙里或者道观里去烧香，尤其是大年初一的时候，烧香的人几乎都能够踩烂门槛。而只要我们仔细观察一下，就很容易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，那就是道观里的道士师傅和庙里的和尚师傅往往体型对比很突出。这个突出就是道士往往比较精瘦，而和尚则显得要胖一些。那么和尚和道士同样作为出家人，并且基本上都是以素食为主，为何和尚总是比道士要胖一些呢？要知道这个原因，我们还要了解一下道士和和尚是怎么样在古时候出现的。佛教是现在世界三大宗教之一，但是佛教的起源在于印度，信仰佛教的信徒已经比不上其他地区了。比如我们国家，佛教徒已经达到了以亿计数。佛教的创始人是释迦牟尼，他在大概公元前五世纪时期创立佛教，随后逐步向周围扩展，最终到了汉明帝刘庄时期，佛教进入中土，随后历经2000年的发展壮大，形成了今天的规模。道教是我国的本土宗教，并且道教给中国文化的贡献也是不可磨灭的。道教最早可以追溯到春秋战国时期的方仙道，它是以黄帝和老子的学说来进行立派的。黄帝是人文始祖，老子是道家圣贤，仅是老子给后人留下的道德经，后人研究了2000多年都没有研究清楚，并且道德经现在已经成为世界性的经典。在东汉时期，张道陵创立了天师教，后来发展成为道教。因为老子的原名是李耳，所以唐朝时期的李姓王朝是将老子作为先祖，将道教作为国教。尽管道教是本土宗教，但是因为道教在发展之后越来越重视清净无为，所以很少参与俗世之中的事情，就在信徒的数量上慢慢落后于佛教了。到今天，佛教和道教已经渗透到普通百姓的生活之中，许多时候人们为了祈福都会前往道观或者寺庙，即使这大多数人都不是信徒。那么为啥和尚吃素比道士还要严重一些？为啥我们还是经常看到胖胖的和尚呢？这其中原因有四个。原因一，和尚和道士的日常生活方式很不同。从影视剧中我们可以发现，道士和和尚他们的生活方式是不同的。道士虽然也会进行打坐，但是他们也会规律性的练武，人运动量充分了，身体就不会显得胖。和尚则是以静坐为主，平时的运动量显得没那么大，到了容易长得肥胖的中年，很难保持体型。但是因为道士因为锻炼的习惯，所以能够长期保持体型。而如果你吃过道观和佛寺里的斋饭，就会发现佛寺中的斋饭油是很重的，道观的油则是少很多。原因二，佛和菩萨的金身变得圆润起来。当佛教从印度传到汉朝的时候，他们也是瘦的，从敦煌的莫高窟就可以看出。但随着历史的发展，佛教的佛和菩萨塑像被人修得越来越圆润，体型也显得有点富态，这个大概是从唐朝时期开始的。而因为佛菩萨的金身或者是塑像变得圆润，和尚也受此影响，体型就发生了变化，又因为胖的人会显得和蔼一些，因此这个变化也逐渐被接受。但是道教的塑像大多是以清瘦为主，道教两教在塑像上也对教徒有着重要的影响。原因三，许多道士会进行辟谷。道教对于修身养性非常的看重，而辟谷也是道士的修行课程之一。简单来说，辟谷就是不吃五谷等主食，在一段较长的时间里进食一些热量不高的食物或者补药。因此长久之后，加上道士又能规律性的锻炼身体，所以他们就会体型偏瘦一些。原因四，道士要修身。
佛教却嫌弃身体是臭皮囊。道士对身体是非常重视的，需要将身体的气脉大顺，所以不能让身体变得肥胖。而佛教中说身体是臭皮囊，不用去刻意修炼，所以对身体的变化就不会重视。加上佛教中说自己超脱自身，开始就对自己的身体就比较嫌弃了。当然，道士和和尚的体态并非是一定的。寺庙中的武僧因为经常习武，体型健硕，但是不胖。而佛教也有过午不食的规律，并且也有一些高僧会去辟谷。但就是综合上来看，和尚比道士胖，这倒是很正常。因为仅仅一个坐禅不动，一个是经常在运动，就会让人的体型发生很多的变化。我们比较熟悉的和尚形象，有西游记里的弥勒佛，甚至如来佛祖本人都是庞阔腰圆的形象。而道教的神仙中，无论是太上老君还是玉皇大帝等，都是一副仙风道骨的形象。所以我们就会理所当然地认为和尚很胖，道士很瘦。虽然这难免有些以偏概全，但绝大多数的情况都是正确的。同样都是在吃素，是什么原因导致两类出家人一个胖一个瘦呢？原因只有三个字，迈开腿。随着现在的经济发展越来越好，我国的肥胖率也急剧上升，所以减肥行业也快速发展。在减肥圈中最常见的就是六个字，管住嘴，迈开腿。和尚和道士吃的差不多，因此管住嘴是肯定的，所以原因只能在迈开腿上找，具体表现为修行方式。和尚的修行方式最主要的就是打坐诵经，他们每天保持这个状态，几十年如一日，自然得不到有效的运动。相反，每天练功的武僧却大多很瘦。道士不靠打坐修行，而且因而可以得到有效的锻炼，过剩的营养不会在体内堆积，所以我们常常看到和尚比道士胖，并非是和尚偷吃了，只是因为他们的运动量不够，没有迈开腿。其实除了迈开腿，还有一个因素也产生了影响，那就是服装。和尚的服装比较简单，大多很贴身，有一点赘肉就能看出来，更何况还光着个头，让人看一眼就有肉感。道士则相反，即便有一点赘肉也看不出来，这是一个视觉上的误差。